立法院的前议长王金平早起是出现伫立法院，针对罢韩投票，韩国瑜是呼吁大家莫出来投票。王金平的看法如何呢？伊讲伊尊重民众，伊是希望韩国瑜会当甲这任的市长做好，做好满。身为高雄市民我是希望大家都能够共同来接受，并尊重全体市民所做的最后决定。其次呢我也是身为国民党党员以及这个当初的支持者，那我希望韩市长能够做好，而且做满。王金平讲，伊希望韩国瑜会当甲这任的市长做好做满。听得出来，王金平是用迂回的方式表态来挺韩国瑜。伊家己本身敢会去投票呢？王金平讲，投票迄天，伊无伫高雄，会到中部走行程。这嘛来符合着韩国瑜希望大家莫出来投票的呼吁。